超精致的，这样的配乐，来攻击看看。哇，发动技能，哇，一击必杀也超强。那现在是打击感，是打击感十足的。各位亲爱的乡亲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克。今日要玩的游戏就是《幻想计划》啦，你赶紧来看一下，为啥不用你？看这个界面，应该是一款动漫风的游戏。好，开始了，开始了，来，开始。这个画面蛮精致的，他人物的插画都画得很细腻。哇，看这界面，太可爱了吧！我赶快来打一关试试看，真。哇塞，你看这个画面，超精致的，这样的配乐，来攻击看看。哇，发动技能，哇，一击必杀也超强。那现在是打击感，是打击感十足的，而且他打好快哦，你看。他攻击速度超快的，而且我觉得这打怪的时候非常疗愈。虽然不会有什么见血的画面，不过他的每一下都打得很扎实。太可爱了，很喜欢那种扎实的打击感，然后又有点。疗愈的感觉，我这背景的感觉又有点拟真了。虽然这游戏中有点像动漫的画风，有点2D的感觉，不过这背景呢又有点3D， 又有种虚实融合的感觉。然后看这个还要采集光，感觉有点动作解谜的感觉。然后采两机关，然后小可以跳过去。哎，这好疗愈哦，这游戏。好，这关应该就将结束了。
哦，升级了耶！哇！我打完就送300颗钻石，好棒啊！太好玩了，这游戏！就喜欢这种 2D 的插画，然后 3D 的背景，超棒的。好，那今天的介绍先到这边。想看更多影片，记得订阅我们频道的"雨电羽毛"的"羽"，然后大写的 G。想看完整版，没有订阅我个人频道，叫做"战神阿克 Alice"，大写的 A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